食饭食到饱，人生才快活。欢迎收听开讲广告拢会通，卫生卫甲爆米香的爆米香来卫生。我是元气满满的阿酸，我是无勇气的阿君，我是互拍甲乌瑟瑟的阿苏。哇，足久无和恁见面啊呢！阿君啊，你哪会敢若足忝的？我足想恁的呢。你莫踮遐假，我每一工呢，搁爱无用我的工课，搁爱找时间回恁的群组。群组每一工拢有够侪讯息要回，有够无用呢。迄无共款好无？迄文字冷冷冰冰，一点仔温度都无。我也是介意像即摆安尼共款，甲恁面对面讲话啦。好，阮知影，阮已经有感受到你对阮的爱啊，所以咱今仔日要来讲的主题是啥呢？对好，咱来赶紧转来咱的主题。其实我今仔是想要和恁做伙回顾一下，咱拄要读大学迄阵仔的故事啦。哪会常常想到这呢？啊，着阮小妹啊，伊今年要升大学啊，拄啊歇落迄阵，伊就开始伫咧烦恼，毋知需要准备啥物物件去学校。原来是安尼哦。阮小妹旧年嘛是共款呢。看起来，逐年休落来的时阵，拢会有真侪学生囡仔有即个困扰呢。无毋对，所以我才想讲，若是咱会当来分享家己的经验，无的确会当帮助到即马头壳长冇咧小的学生囡仔。若是讲要安怎融入一个新的环境哦，我想看觅咧。我感觉上重要的是心态啦。夭寿哦，拄开始就是即种遮尔严肃的主题啊，是无？啊无咧，心态真重要啊！你若是心情无甲伊放互轻松、放互松吼，一直是一个真紧张的状况，是要安怎去适应新的环境啦？你讲啊？你讲的嘛是无毋对啦，心态呢真正是真重要，爱好好调整甲建设。话讲到遮，无恁来分享一下，迄当阵恁拢是安怎自我调整的好啊？自我调整哦，其实我感觉我家己的心态算是袂歹呢，无啥物需要调整的。而且我感觉新的环境、新的希望，我会好好啊去即个新的环境行踏。哇，听起来你一开始就对大学的生活有真完整的规划安尼。迄是当然啊，就算是考到大学啊，嘛要继续甲打拼落。有真侪人感觉读大学了后呢，就会当毋免认真读册，会当逐工出去佚佗啊。我则无爱安尼咧，浪费我的时间。想要轻松啊过大学生活，嘛爱认真啊上课，袂使互家己过甲伤轻松啦。无怪你一年仔的时阵呢，遮尔啊骨力，自愿做班长，然后搁去考教育学程，还阁有咱迄毕业课程啊，一大堆语言的检定考试。人别人哦，拢是豆豆啊准备，等课收了啊才去考试。啊，你是家己一直在遐自学，一直拢咧超前部署呢。对呢，听你安尼讲，我才想起来，咱一年仔的时阵呢，有当时啊困到半暝要起来便所，结果楼骹的电火还阁光光，就是阿君伊阁咧读册啦，根本就是甲大学当作高中咧读呢。无怪哦，人是学霸。哎哟，懂咧。啊，我迄个时阵就想讲，会当先准备，就量早准备咩。啊，若无，若是检定一定考袂过，袂当毕业是要安怎哈？拜托，哪有可能袂过？你想过搞超烦啊啦！你个进度根本就是咧赶飞轮机。有啦，我即摆咧有甲家己放较凉的，好无？若是过两工无考试，也是伫白活动，我拢嘛早就去困啊。体力已经无法度含一年啊迄时来比啊啦。好，莫阁家己亏啊！那你阿嫂你咧？你迄个时阵是啥物款的心情？又阁是安怎调整的咧？
我哦，其实伫咧开学进前呢，我上惊的部分就是惊讲会听无老师上课咧讲啥，因为面试的时阵呢，有听讲咱系会用全台语来上课，所以我其实已经做好心理准备啊。全部拢听无是？你嘛伤寒嘛？啊，你敢有做啥物练习？赶紧补救一下啊！有啊，我着趁休落来的时阵伫厝里，逐工拢咧放迄个台语新闻啊，还佫有台语节目来练习我的听力。阮母啊，佫叫是我食毋着药啊咧。结果你后来敢有较进步？结果后来开始上课了后呢，才发现，拄开始的时阵，教授因咧上课的时，拢会先花台男咧讲，因为惊阮听无，所以其实嘛无我想的遐尔困难啦。对啦，你就是想济啊！咱人吼在面对无经历过的状况的时阵，拢会家己吓惊家己。其实，毋管读倒一个科系拢共款，对拄毕业的高中生来讲，大学就是一个新的开始。可能有的系会需要你有淡薄仔基础的概念，但是大部分拢袂伤过深入。若无，你就家己伫厝内读就好啊，何必来读大学咧？对啊，其实学校的教授人拢足好的，若是有拄着啥物问题，拢嘛会使去问伊，或者是校长、校长嘛会使问啊。对啊，我后来就发现啊，其实是我家己啊，伤过紧张啊，一切呢拢真顺利。是讲我想起来，恁半日去宿舍进前呢，敢有先去学校附近行行咧？有啊，迄当阵呢，有早几工来台中耍耍的，体验遮的好料甲特色。我嘛有，因为阮兜本来就有来台中耍过几啊摆啊，所以我会记得迄个时阵，敢若提早来台中住一暝尔。迄天就是先踮学校附近行行咧，找看卖啊附近的超市、病院，还佫有银行伫倒位，就是遮个我日常可能会需要去的所在。稍等一下，超市甲银行我会当理解，买物件甲领钱啊。啊，毋过请问病院是安怎啊？是啥人会一工到暗咧走病院啦？哦，其实嘛毋是病院啦，就是迄种诊所啦。因为我的鼻仔会过敏，惊讲到时若是变天，我就会开始过敏，所以就先甲诊所找好。到时若是有需要，就会当直接去啊。这我足同意的。我嘛是过敏儿，过敏若是压起来吼，就规工啥物代志拢免做，搁咧擤鼻就好啊。原来是安尼哦，是讲到变天，台中的天气呢，其实互我感觉真意外呢。安怎讲啊？因为我是屏东人啊，我定准讲台中会足寒的，所以就炸真侪厚的外套，还佫有长椅。结果呢，台中根本就甲屏东共款，日头甚至比屏东佫较炎，逐工拢热到要昏去。对，我嘛炸真侪寒人的衫裤来，结果根本就穿袂着，学期尾佫规箱家挨倒转去。我是一开始都无炸伤济伤厚的衫裤来啦，因为伊甲宜兰比起来，台中的天气应该会当算是好真济啊啦。我有听人咧讲，宜兰定定会落雨，来到台中，你应该无啥会关系啦吼。其实拢有好处啦。宜兰虽然讲不时就会落雨，但是就毋免烦恼欠水的问题啊，对无？你敢阁会记咱一年啊迄时阵的公五停二，毋就是因为规年烫天拢无落着啥物雨，所以到期尾的时阵就有用水的问题。当然嘛会个，我生目睭发白白，毋捌断过即种状况呢。对啊，我伫宜兰嘛无断过，但是换一个方面去想啦，这嘛是台中的好处。出门免惊会落雨，免炸雨伞，颠倒是爱注意莫互日头拍甲着刷去。无错，来台中以后呢，连我即个屏东囡仔嘛开始注意防晒啊。迄防晒乳哦，爱2-3个月就爱买新的。嘿啊，我本来伫宜兰的雨伞，到台中竟然变做是炸日头啊！所以讲，雨伞就是一项出门在外一定爱准备的物件。毋管你伫倒位，雨伞拢爱扎咧身躯边。
是讲，佫有啥物是恁感觉家己住外口一定爱准备的物件咧？讲出来毋惊恁笑。一开始呢，我连吹风机爱家己炸拢毋知影，佫叫是会有公用的吹风机通用啦。你嘛真好笑呢，你是当作去游泳池吼，而且呢，大家拢讲家用，我感觉无啥卫生。啊，我就想讲，会亲像去外口住饭店共款啊，只不过较像游泳池啦，爱付钱尔尔。即马想想咧，伤过头天真啊！拜托诶，阿君啊，你真正照顾济呢。阿嫂你咧，你敢有穿啥物物件？除了拄则有讲到的防晒乳，还佫有一寡日常会用到较基本的药品，亲像我常常会生条啊，所以一寡要抹的药膏就一定爱准备。另外，就是我个人佫会准备像凡士林迄种乳液，拄则有讲到台中较干，所以我的皮肤吼就会足痒的。尤其是寒天的时啦，一个无注意，拢会甲撩破皮的，所以我就会准备。那安尼，佫有抹网仔加的药仔啦。有当时宿舍内底有哩哩扣扣有诶无诶糖，所以就爱先准备好好。讲到糖哦，我感觉网达嘛是一个爱准备的物件。虽然讲无法度保证你若是有网达，你就袂互糖加。但是至少你咧困的时阵会当困甲较安稳咧。啊，那你是一个较注意稳输的人，你嘛会当经迄种较成布平的，就是你会当甲骹垫扣起来，莫互别人看到你的迄种。但是有一点爱特别注意哦，就是你爱先确认恁宿舍的名称是啥物寸尺的，毋通像旧年阮妹啊共款。伊着买毋着 size 啊啦！无毋对，伫咧准备物件进前，拢会使先去学校的网站找看卖，或者是注意看入学的通知单顶悬的说明。逐间学校拢有无共款的规定和规矩。有当时学校阁会举办新生说明会，我是建议啦，若是有时间会当尽量去参加。这方面呢，会当透过学长、学姐。提早了解系列的一寡课程安排，也是有特别的规矩。另外一方面呢，就是会当先熟悉未来的同学，也是学长学姐，无的确未来会有相当大的帮助。无毋对，交朋友呢，嘛是大学生活一个真重要的学分哦。大学甲国中、高中会较无共，你会熟悉到真侪来自无共所在的朋友。接触到无共款的价值观，大家会当趁开学进前这个浪芳，好好做心理准备，甲心态调整好，嘛甲需要的物件穿好好势。无毋对，毋过咱拄拄仔讲遮济，咱搁来替大家小整理一下好啊。首先爱注意学校寄来的通知单，无就是爱家己去学校的网站查询一寡资料。先甲较重要的日期记起来，才袂去漏搞去。无错啦，而且心情嘛爱放互松松啦。若是你一个人来新的环境，你的同学嘛拢甲你共款，恁会使互相斗相共，互相照顾。无毋对，面对全新的环境呢，有可能会感觉到惊吓啦。不过嘛，毋免伤紧张，一切顺其自然，代志一定会照你所期待的方向顺利完成。好，讲到这时间嘛差不多啊，爱准备甲大家讲再会啊。无毋对，快乐的时间总是过了特别紧。若是讲想要听更较多的内容，就请恁甲追踪试落去。YouTube 的频道嘛爱请大家替阮起赞、订阅，然后甲亮亮啊拍开。爆米花来卫生，后届再会。